终于，荣耀在和华为彻底拆分之后，发布了属于他们自己的第一款顶级旗舰——荣耀 Magic 3系列。Magic 这个系列呢，也沉寂了很长一段时间了，再次启用，算是表达了荣耀想要重回顶峰的一个决心。Hello， 大家好，我是黄牛，欢迎收看本期小白测评。今天我们在第一时间为大家带来 Magic 3 Pro 和 Magic 3至臻版的体验。其实这两台机器在前期我们已经拿到了很多台，参与了大量的体验和测试。这次全系分成了3个版本，还有一个 Magic 3啊。我手里的这2台呢都是陶瓷的版本。这次在材质方面也有区分啊，它有一个蓝色和一个金色啊，都是玻璃材质的。而这个至臻版呢，全系应该都是陶瓷的。Pro 版这边的这个黑白呢也都是陶瓷。我们手里的就是釉白色。ID 设计方面应该算是非常熟悉的啊。这台 Pro 版像谁？大家可以打在弹幕上。我们这里还有一台黑色，给大家做一个开箱。盒子方面呢，上面有一个月亮的这种标识，其实也是对它主摄的一个暗示。66瓦的 Supercharge， 黑白这2个颜色全部都是陶瓷的，握在手里这种温润的感觉就不用说了。我个人其实更倾向于这个黑色，它黑的非常的彻底，包括中框，然后跟前面这个屏幕的这个衔接的地方啊，毕竟是顶级旗舰了嘛，细节部分做的是非常到位的。然后整个这个镜头的这个黑化做的也非常的好。白色它这个中框呢是金属亮色的，然后它镜头模组的这个底座的这个白色呢跟后背呢有一点点的这个色差。其实选择白色也没有任何问题，但是你要追求更高的整体性的话，这个黑色是最漂亮的。镜头方面，这次达到了一个5摄的设计啊，是带这个潜望镜头的。如果横向拿过来的话，更像数码相机了。打到正面啊，是一个之前荣耀和华为系的手机非常熟悉的，它依然采用了一个瀑布屏的一个形式，所以说两侧有这个偏绿和偏暗的问题呢是不可避免的。它是采用了双扬声器的设计，这个顶部是有专门的开孔的，我们可以来听一下。你问我爱你有多深，我爱你有几分。Pro 版的这个额头呢是非常的窄啊，它采用了微缝听筒的设计，然后下巴其实控制的也非常不错，但是稍微还是宽那么一点点。然后就是至臻版这边。在主摄模组上，其实它和 Pro 版是一样的，底层也是一个圆形，然后5摄的这个排布呢也都是一样，但是它们的主摄是不一样的啊，它是1.28分之1英寸的一个大底主摄，不过它在这个陶瓷贝壳上呢是做了一个6边形的处理，更加强化了一下它后摄的这个风格，确实非常相似啊，很好的一个传承。里面还有一台白色的，配件方面呢是黑色的主题，其实充电都是66瓦的，然后保护壳，只不过它多了一个有线的一个耳机。这套包装大家把不环保3个字打在公屏上。Pro 版和至臻版打到正面之后啊，几乎是分辨不出来的，也是同一块屏幕，大家应该很关心啊，依然还是周冬雨的一个屏幕，然后6.67寸的这个 OLED， 然后120赫兹加上360赫兹的触控采样率啊，除了排列之外，其他的参数也是拉得非常的满了，比如说什么施比特啊、HDR10+呀、P3啊，然后也是逐屏的这个校色。尺寸和重量呢，我们给大家打到这儿。手机重是一方面，这个上下配屏这一方面，其实这2台手机控制的还好。Magic 3系列的影像实力，你看它这个体积都绝对不容小觑。Pro 和 P50 系列一样，采用了 MX766的主摄，带光学防抖，6400万像素的3.5倍潜望长焦，支持10倍混合变焦，1300万126度的超广，这个确实很广。后面我们看至臻版主摄是 MX700，不知道是不是制裁原因啊，这个货确实很少。这个广角也升级成了6400万的广角微距。对了，它还有一颗6400万像素的黑白镜头，你没有听错啊，黑白镜头6400万。这颗镜头荣耀表示未来的更新中会起到非常重要的作用，卖了个关子啊，我们还不知道是什么功能啊，首发版本我们还没有体验到，反正这个料基本是给你堆到顶了。拍了数百张啊，我们就选一些典型出来。在日光充足的白天，这些机器的表现基本上都是神仙打架了啊，挑不出什么毛病啊，主要都是色彩取向的问题。转到室内，由于光线复杂啊，灯的显色指数也并不高，想要还原好室内色彩，其实是非常考验调教的。在这组样当中，1、2、3、4，你更喜欢哪一个呢？荣耀的色彩表现更还原真实，接近肉眼观感。在这里我们也发现啊 ，Pro 和至臻版的色彩调教风格其实是不一样的，应该就是因为不同 CMOS 的原因。你喜欢哪种呢？
在长焦部分，这颗3.5倍的潜望长焦有点出乎我们预料，看石狮子上的纹理细节，不亚于拥有5倍潜望的小米和10倍潜望的三星，非常接近。看这组房顶的样张也能说明一些问题。而且 Magic 3的至臻版首次在手机上搭载了一颗6400万像素的超广角镜头，这应该是我们见过的像素最高的一颗超广角了。这组戏台至臻版明显要比另外几位参赛选手拍得更广啊。我们之前就说过，对于一般用户来说，拍得到比拍得好很多时候要重要的多。这也是我们之前强调的，加强随手拍的能力对于大众用户更为重要。更广的画面容纳的信息内容也就更多，可以提供更强的视觉冲击力。就像这组马的样张，但是超大的广角对控制画面畸变也提出了更高的要求，期待后续加强一下矫正算法。夜景方面，其实一开始我们就没担心，师承华为嘛，荣耀的宽容度最高，背景的亮度也保留了下来。在开启夜景模式之后啊，虽然画面更纯净了，但是画面的宽容度反而降低了一档，而且它还需要手持数秒，反而不如默认了。日常使用中随手默认就挺好了。夜景超广的成像，荣耀的宽容度也不错。长焦夜景上画面的解析力还算 OK， 但毕竟3.5嘛，受限于基础倍数，10倍光变自然要差于三星一些。顶着武汉8月的炎炎烈日，我们给这两台机器也拍了不少样张，总体感觉啊，其实是非常接近华为的，有的时候甚至可以说一模一样。熟悉的拍完照之后，经过计算出片啊，熟悉的侧边点击变焦啊，熟悉的成像效果，一脉相承这4个字大家可以打在公屏上。视频方面算有点新意啊，荣耀这次带来了 Magic Log 功能。通常 Log 模式会应用在专业的相机上，主要作用就是记录更多信息内容，让后期具有更多的调色空间。普通用户可能听不太懂啊，其实你也不用懂，我们可以把 Log 模式理解为之前流行的填色画。Log 拍出来的画面看起来有一种灰灰的质感，就好像还未填色的画本。而在后期的制作中，调色师就可以自由的通过专业软件将想要的颜色填在这个画面上，创作出更有电影质感的画面。然后在手机中也内置了各种 LUT， 方便大众用户啊。其实作为大众用户，你无需关心这背后的调色有多复杂，你就可以简单的把它理解为滤镜就行了。这些 LUT 是荣耀和好莱坞的专业调色师 Brian 合作推出的，使你的画面更有风。顶级旗舰，荣耀已经很多年都没有接触过了啊，这次还是88 Plus 这条硬插龙。实测跑分 Geekbench 5单核1176，多核3627 ，3D Mark 上得分5864。对比一下刚刚发布的 Mix 4，两款88 Plus 的机型在跑分上都没和88拉开什么差距，因为毕竟只是主频高了一点。实际体验上，小白测评数据库20款应用2轮打开测试，12+2运存版本啊，注意啊，它默认是支持2G 智慧运存的，不可更改。Magic 3 Pro 平均用时107秒，没过100大关，但在荣耀系的机器里面算表现很不错了。续航方面，4600毫安时电池加上120赫兹的模式下，小白测评数据库3小时轻度续航测试 Pro 剩余了54%，5小时重度续航测试剩余8%。66瓦快充，10分钟出入32%，47分钟手机前台显示100%，完全充满用时68分钟。副2上和平精 HDR 高清加极限60帧 ，Pro 机身最高温度44.6摄氏度，表现中等。帧率上，吃鸡流畅加90帧 ，Magic 3 Pro 平均89.47帧，波动2.65。光上整机平均4.88瓦，基本持平 Mix 4和骁龙888的机型。最后极限原神最高画质也是我们最关注的啊。Magic 3 Pro 的调度策略，整机游戏介于50到60帧之间，平均帧率54，波动25，帧率并没有很高。但还算平稳，没有大幅掉帧。功耗上，整局平均5.32瓦，相对于整局游戏它都没有降频掉帧，这个功耗控制还是很不错的。发热方面，半小时温升曲线10分钟43.4摄氏度，半小时达到了最高的47.8摄氏度。在我们开测之前，其实我们的预期是比较低的。88系列的 SOC 确实很难搞啊，大家都知道。最后整体实测下来，并没有什么特别翻车的地方，都是比较稳的。一些细节方面，毕竟已经达到了 Magic 这个头衔了嘛，这个还是非常全面的啊。比如说什么 FC 啊，双扬器咱们也说了，然后红外它也是支持了啊，然后 X 轴的震动马达。简单总结一下啊，其实这两台手机大家一看到之后啊，这个不管是在视频里还是在线下啊，这个第一感受就是，哎，这会不会是 Mate 50啊？让这荣耀提前给发布了啊？我刚看到他们的时候也有这种感觉。我觉得这应该算是一个非常好的传承吧。Mate 50到底还有没有，我们现在还不知道，但是起码我们能在荣耀这个品牌上面能一窥 Mate 50的这个风采吧，尤其是在保时捷不是至臻版的这个版本上啊，还是做了一个非常好的传承。然后这个白色的就更不用说了啊，这拿出去我估计，非常容易产生一些误会。荣耀和华为这对亲兄弟呢，因为大家都知道的这个原因，然后不得已做这个彻底的拆分。你要说荣耀没有自己的设计师吗？这肯定是不可能的。这套设计我觉得非常像荣耀有意为之的一件事情。但是荣耀这边应该是近2年整个机圈波动幅度最大的，这个它也没发什么机器啊，重点的机器更是
只有那么1、2台啊，而且感觉也是非常的艰难。如果说之前的荣耀50系列是告诉上游的产业链，告诉他之前的用户啊，荣耀正常量产手机是完全没有问题的，宣告了一个正式回归。那么这次的 Magic 3系列应该就是告诉大家，荣耀做顶级旗舰依然没有问题，我依然可以交出一个不错的答卷。从上半年开始，大家应该看到了非常多国际的还是国内的市场份额的这个波动，有很多品牌跃升的非常多啊。其实我们心里都知道，就是华为和荣耀把之前高达近50%的市场份额都给让出来了。但是别急，让子弹再飞一会儿。我觉得下半年应该会有比较大的变化啊，起码荣耀会强势的杀回来，是吧 ？OK， 这次的荣耀 Magic 3系列你给几分呢？可以走波弹幕，满分10分啊！我自己纯主观的话啊，打一个8分吧。1分是怕你满分骄傲，然后另外1分就是我希望后面荣耀能够建立属于自己的一套，比如说系统 UI 的风格，还有外观 ID 的风格啊。这一代是传承和致敬，下一代就看自己的了。OK， 更多内容和精彩，大概在全网搜索关注小白测评。本期视频出现的所有实测数据和样张，大家都可以在我们的公众号查看数据库，或者后台回复 Magic 3就可以了。不过这你小白测评，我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